家里的这种充电式的手电钻，用个1、2年之后呢，这个电池啊就会变得非常的不耐用，或者呢是彻底就不能用了。遇到这种情况呢，我们其实也没有必要去更换上面的电池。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其实呢，我们就是给这个手电钻接2条线，它也是可以接着再使用的，而且呢，这个使用的时间更长不用担心老是电池没电了以后就是。首先我们来看啊，像这种手电钻呢，它是用的是直流电，电池是分正负极的。我们来看这个安装的时候呢是这样安装的，你看这个右边是正极，左面是负极，是这样安装的。当我们给它接线的时候呢，可以找2条线，然后呢在上面接2个欧玉夹。我们你看一定要区分好正负极，右面是正极，可以把这个夹子夹在右面你看这个电池仓里面有2个出片，右边这个是正极，我们给它夹上，夹到正极上，然后黑色的这个是负极，给它夹在负极上面。好，夹好以后，然后呢像家里的我们看一些老的显示器或者一些其他的闲置的电源都有这种12伏的，只要这个安数够大其实这个安数呢越大，它这个手电钻它的劲儿就越大，转速就越高。我们找一个闲置的电源，然后呢在这个插头这边给它中间拧一颗螺丝，中间记住是正极，我们把这条红色的线给它接在中间的正极上面，然后呢这个黑色的是负极，把它接在这个插头的这个外边这个外圈上面。我们看就这样给它拧牢固了以后，然后呢用个绝缘胶带给它缠一下，做个绝缘。你看这样缠好以后，下一步呢就是把这个电源插头给它插在电源上面，就可以使用了。我们来看，好，通上电后上面的指示灯亮了，我们来测试一下，你看这个就可以用了。看这个转速是非常快的，也特别的有劲儿，怎么样非常的好用如果家里没有这种12伏的电源呢，如果像家里有这种闲置的，我们来看闲置的电瓶，其实也是可以用的在这上面接2条线，把它接在手电钻上面，也是可以接着使用的。其实呢这个就是不用更换电池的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因为更换电池买一块呢也非常感觉不划算，是吧？如果自己换电芯呢，有些朋友他又不会操作，其实呢用这种方法是最简单最好用的。